头水紫菜啊，就是紫菜长成之后的第一水的紫菜，就是有可能你在超市买的那个特别便宜的那个紫菜，估计已经7、8水了。就是越往后，就是它的鲜度会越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环剧的美食空间。我们的宗旨是给你爱的人做一道爱吃的菜。今天分享什么呢？继续挑战我们的100种炒饭，头水紫菜老菜谱海皇炒饭。这个食材啊，摄影师觉不觉得我们今天这个炒饭的名字有点长？我一点都记不住。这个你还不是西餐的，西餐的他把这所有的食材都给你介绍出来。来，老菜谱，摄影师看一眼，这是我们专门买的潮汕的30年的老菜谱。比我还大。这个是萝卜啊，对于潮汕人来说，这个老菜谱是他们的传家宝啊。这经过晒、腌制，然后要藏30年以上，才是这种深褐色的。其实它是黑色的啊，营养非常高，一般的都是炖鸡啊或者是什么，咱们用来炒饭其实有点奢侈了。然后除了老菜谱之外，这个头水紫菜，这个不是我们去超市随便买的10来块钱的一袋那种成片的啊。头水紫菜啊，就是紫菜长成之后的第一水的紫菜，割完了之后它还会继续长，然后2水、3水、4水，就是有可能你在超市买的那个特别便宜的那个紫菜，估计已经7、8水了。就是越往后，就是它的鲜度会越低，而且它的营养价值呢也会慢慢就是随着这个降低。我专门去到莆田，他们就是紫菜的养殖基地去看了一下，特别壮观。哎呀，就是那个感觉，真是心旷神怡啊！我也第一次知道这个紫菜是这么长成的。好，然后我们这个午餐肉、鸡蛋、香葱、虾仁，这个熟了啊。我觉得你特别有心计啊！昨天咱们吃完虾，你还打包了，正好放在我们那个炒饭里。然后还有这个芥蓝粒。最后是我们的炒饭，食材就是这样。这个炒饭呢，其实是学的啊，顺势。北京副中心在哪儿？通州。对，通州有一个绿心森林公园啊，那儿新开了一个北京宴，去他那儿吃饭。然后他有一个就是头水紫菜老菜谱海皇炒饭。当然了，他的料要比咱们多啊。他的海皇，比如说有虾仁、带子，还有鱿鱼，反正就是海鲜非常多。我们今天就这一个虾仁，所以我们加了午餐肉。那个绿心公园的北京宴，我觉得应该去看看啊！就是真的，它在森林公园里边，你就想想吧。我觉得如果不吃饭，真的到那喝个茶都挺美的。还有一个说一下，吃饭的时候跟服务员聊啊，服务员说这北京宴是以中国服务为著称。比如说你求婚，就求婚宴啊，求婚不成功不收费免单。然后你是谈生意，要是签不下最初的一个协议，免单。还有一个是过生日啊，寿星，比如说你给你父母过生日，你父母要是不感动，就当场感动流3次热泪，免单。我去，这也太狠了。好，这不重要啊，快来，我们加工食材。这个炒饭相对来说加工的步骤应该是比其他炒饭要多一点啊。那我们就按照顺序来啊。芥蓝呢，同样就是我们要芥蓝粒，叶子去掉之后，然后我们刮一下外边的老皮。行了，好，这个步骤可以不拍了，基本上就是这样啊。刮完老皮之后，我们把芥蓝切成菜粒啊。就是这样，菜粒切完了，我们先切葱花吧。就是我们先把简单的步骤给它做完，这个也不用拍了，大家知道切葱花就可以了。好，葱花切完，我们这虾来，我们给它改一下刀啊。好，虾就改成这样，放在码兜里。午餐肉用不了这么多啊，我们来选一半，先给它切成2片吧，这个就够了啊。待会儿我们要焯一下水，先放在一边。接下来我们这个老菜谱，这个老菜谱是非常金贵的啊。这个老菜谱要给它切的细一点啊，切成小的颗粒，因为它毕竟还是有一点咸度呢。好，基本上就是这种感觉。大家可能已经听见声了，我们这边在做着水，做着水，我们焯一下水吧。来，之前我们炒饭呢，有朋友就问了，说午餐肉焯什么水啊？焯水的目的就是要把它这个油脂稍微给它释出一点，这样炒饭的时候更圆润。来，我们放在放在砧板上啊，待会儿要给它切粒，正好。那我们这个虾也一样，虽然说是熟了打包的，但是昨天打包的也焯一下。好，简单的焯一下就可以了。没有这个打包的虾，第一可以不放，第二就可以拿这个虾仁来操作啊。最后我们把我们的菜粒也焯一下水，菜粒焯水就放在我们的罩粒里了啊，好捞一点，15秒。简单的焯水工作完毕，也是把它倒在我们码兜里。午餐肉我们还没有切粒啊，你看焯完水是不是你切的时候都好切，它没有油脂的包裹了。
如果你要是不焯水的话，你切的话，它有油脂，它还会粘刀。来，就是给它切成小颗粒啊。人家北京宴那个没有午餐肉啊，人家那个海鲜比较多，所以它的名字叫海皇。我们也起了一个海皇，这至少我们有虾仁，对吧？来看我们这个头水紫菜，我们要把它给用手撕成小的条也好，说那小的颗粒也好。待会儿我们加工完成之后，就是用不完的炒饭，我们可以放在冰箱里储存啊，拿一个密封袋或者是密封罐放在冷藏室就可以了。我觉得你放10天半个月都没有问题啊，因为本身它的现在里边的水分就很少，待会儿我们还要再拿锅煎一下。好，大家知道就行了，这个不要再继续拍了。来，那我们现在继续加工，我们把炒锅烧热，倒一点点油啊，这个油不要多。好，这一点就可以了。然后现在是小火状态啊。这种情况，我们把我们撕好的头水紫菜放入，小火把它焙炒一下，让它的香气彻底释放出来。基本上这种状态就可以了啊。然后我们买的这个熟的芝麻来，可以往里撒一点。撒完芝麻之后，我们基本上就可以把火关了，因为我们的芝麻已经是熟的了啊。来，现在我们这个头水紫菜，哎，看能不能听见声音？听到了。好，基本上我们的食材都准备完了啊。鸡蛋，来，我们打2个鸡蛋。好，来把它打散。好，准备开饭，开始炒饭。来，炒锅烧热，炒锅烧热，我们倒入植物油啊，油相对来说多一点点。润锅，润完锅，惯例油倒在这里面。这时候来一点点凉油啊，一点点凉油就够。我们现在干嘛？倒鸡蛋。来，不等鸡蛋完全凝固，来，我们把米饭倒进来。这个时候我们要打散。现在这个阶段，小火啊，就是我们把这个米饭相对来说打松散一点。好，这时候开一下中火，继续按压，把每一粒米饭都给按压透啊。这个中间留一点啊，来把这个老菜脯放进来，留一点吧。老菜脯其实也不要太多啊。我决定了，摄影师，你是不是也决定了？不留了。行吧。我觉得不想让你打包。但是这个老菜脯确实也是有咸度的啊。这个时候我们把午餐肉倒入，然后我们的虾仁儿倒入，继续。好，这时候开一下小火啊，我们调一下味道，因为老菜脯是有咸度的，我们放1/4勺的盐，再来一点点鸡粉，继续把它炒散。根据我的经验啊，就是因为潮汕味道，来，我们加一点点鱼露啊，没有的也可以不加啊，就是有的你不愿意加也可以不加，因为这鱼露也是有咸度的。来，我们加一点鱼露。开中火了啊！现在我们把菜粒放入，菜粒放入，来，我们放葱花，好，炒饭基本上就成功了。我们还有什么没放过去？我们的锅还有最重磅的头水紫菜。为什么后放？因为紫菜是脆的啊，我们放一半啊，放一半，来，好，开一下大火，看一眼锅底，这是跳舞了没有？你看，跳了，好，关火，出锅。我们今天不码小山了啊。哇，今天咱们这个2盘的量啊！那我们刚才还有一些这个头水紫菜啊，我们给它撒在上面，点题了啊！头水紫菜老菜脯海皇炒饭成功。好，那我们今天这个尝一尝，它的头水紫菜的香，然后隐约的这个老菜脯的这个感觉，然后还有这个菜粒的这个脆嫩感，然后还有虾仁都
融入在口中，饭粒粒粒分明，非常的清爽，真是太绝妙了。好，那今天我们就到这里，你学会了吗？学会了，别忘了给你爱的人做起来吧。喜欢我们也别忘了给我们点赞关注，这对我们非常重要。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